力挑战，摸完全图所有的鸟窝和井盖，能否百万撤离？大家好，我是北极星，欢迎收看北极星跑刀课堂第5期。本期视频将挑战在一个战局内搜完所有的鸟窝和井盖彩蛋点，看是否能达到百万撤离。如果挑战失败，将给一位幸运儿送出一套6格。Oh my god！ 哇哦！具体参与方式在视频尾声。本期视频目的是带新手玩家熟悉一下全图所有的鸟窝点位和井盖点位。要知道鸟窝和井盖是有概率出滑膛枪、非洲之心等大红，所以路过的时候一定要瞄一眼，否则错失无益啊。我们知道在0号大坝一共有22个鸟窝点位和10个井盖点位，北极星把它们主要分为3个区域，分别是行政楼外围、水泥厂外围和游客中心外围。本局阿星复活在游客中心1号位，而且刚好还刷新了免保。这里请允许阿星对免保表示一下尊重，再开始本局的挑战。可惜这里免保并不尊重阿星，中心贵宾室也是，看起来并不尊贵。好了，挑战开始。第一个井盖在游客中心南侧大巴车旁，第二个井盖在游客中心西侧小门口的喷泉旁，第三个井盖在游客中心北侧广场的小卡车旁。第一个鸟窝在游客中心西侧外围山坳中，第二个鸟窝在游客中心西北侧养护站的楼梯下面。第三个鸟窝需要从滑索位置上到坝顶，在2个平房的左侧角落。然后我们直接从坝顶做滑索到行政楼区域。第4个鸟窝在第1个滑索之后的左侧角落。第5个鸟窝在脚手架这个位置。这个时间进入行政楼非常危险，阿星做挑战任务的时候也是非常小心谨慎。第4个井盖在行政楼东侧停车场的东边小卡车旁，然后转身围墙角落有第6个鸟窝。接着我们来到停车场西侧的门岗前方搜第5个井盖。第7个鸟窝在行政楼东北侧的草丛里。第8个鸟窝在航空箱上方的集装箱上。第9个鸟窝在集装箱东侧的角落里，也是最危险的一个鸟窝。第6个井盖在行政楼廊桥前面的路口，这里有人架点，阿星没敢搜。第7个井盖在行政楼西侧工地外的马路上，也很危险。接下来进入西侧工地，第10个鸟窝在工地东侧围墙上。第11个鸟窝在工地西侧水泥管旁边。接着穿过小房间，来到马路上搜第8个井盖。然后我们来到工地南侧，这个燃烧的卡车旁边有第9个井盖。然后出行政楼大门，在树底下有第12个鸟窝。到这里行政楼区域的彩蛋点就都搜完了，我们去水泥厂外围。从水泥厂北侧大门进入之后，地面上有第10个井盖，到这里井盖就全都搜完了。不要着急，水泥厂内还有一个鸟窝点位，阿星教大家怎么搜。上高架2楼后，朝着这个位置奔跑翻越，然后直接按空格攀爬，就可以直接到达火箭兵平台，然后攀爬上围栏后，背身向外直接后退，这样可以慢慢的落在鸟窝平台上，非常简单。如果直接走下去，很容易直接摔断脚，各位同学一定要注意操作技巧。搜完第13个鸟窝，我们就可以出水泥厂了。第14个鸟窝在野外路口的这个集装箱上。第15个鸟窝和第16个鸟窝都在付费撤离点前面的雷区里。这里阿星告诉大家一个技巧，就是只要告示牌正对着的位置是一定安全的，大家放心走就可以。第17个鸟窝在过河道后的长水泥管道的尽头。第18个鸟窝在地下的这个平台下面。第19个鸟窝在这个封了木板的水泥管中。第20个鸟窝就在附近的集装箱上。第21个鸟窝在前方2个大树中间，比较隐蔽。最后一个鸟窝在前方山头小房间旁边的水泥管中。以上就是全图所有的鸟窝点位和井盖点位了。鼠鼠们路过的时候一定要记得来看一眼，如果摸到非洲之心了，一定要来北极星这里打卡交作业哦。现在来看，搜完所有的点位并没有达到百万收益，这里只能算挑战失败啦。那么按照规则，北极星将为大家抽取一套6格，方法很简单，就是点赞关注阿星，并在评论区交上你们的跑道战绩，北极星会在1周后挑选一个最高赞评论，送上6格一套。以上就是本期视频所有内容。
如果大家觉得北极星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欢迎转发给有需要的叔叔们一起学习哦。下期内容阿星会为大家梳理0号大坝所有的露天出红点位，不要错过哦。点赞关注不迷路，我是北极星，我们下期再见。